小遥控玩。西瓜啊，豌豆射手，你看这里有西瓜地，好大的西瓜！哈哈，我要摘那个最大的去。我也要摘那个，等我。最大的西瓜让我摘到了，气死我了！小坚果居然抢到了一个最大的西瓜。人呢？好沉呢。终于到家了，累死我了。我要切西瓜，我要切西瓜。哇，我的西瓜肯定比你的好。怎么会这样子啊？正好一手。最大的西瓜，喜欢记得订阅哦。